不想要只能躲在云层里，爱给的选择不是唯一，能不能就让我们在一起找存在的定义？呜呼！哈哈哈哈哈。 我要退学去做会长。为什么？反正他从来就不是我想要做的事啊。而且，反而在做了这个决定之后，我整个就很高兴。叶光，你终于为自己做了一个决定了。啊。 你怎么对我这么好啊？喜欢你，但你要知道，不管你选谁，我都选你。